前是个足球运动员，是踢足球的，是因为一次阴差阳错吧，我到了登山队，就因为能免费检查一次身体，所以我就参加了这个登山队的选拔，结果没想到一选拔就把我选拔上了，75年我那是中国登山队第二次攀登珠峰，我当时很兴奋啊，因为那次登山的话是总理下达的政治任务，跟现在的这个登山理念完全不一样。而且再说呢，就是75年登山和现在登山，不管在装备上还有天气预报来说，都有很大的差距。所以我们那时候登山是比较条件比较艰苦。我是当时被分到突击顶峰，我们突击了几次，都因为天气预报失准而被大风吹下来。我们那时刚有4个地方给我们提供天气预报，有中央电视台、拉萨气象台，还有成都气象台，我们自己还有个气象小组，往往就这4个地方，这4种天气，就不知道听谁的好。最后我们根据有些老运动员嘛，就是看到自己天气就看哪个好我们就上。结果最后一次我们到了8600，又碰见了就是强大的高空风，结果我们在那待了2天3夜，所有的食品啊、什么燃料啊等等都消耗殆尽，没办法，我们只有下撤。就是到了下撤到7600那天晚上呢，我把我的睡袋就让给了一个我的队友，一个就是他因为体力透支，所以丢失了睡袋。当时我在登山队有个外号叫火神爷，我不怕冷嘛，所以那时候我们根本没有多想，我就把我的睡袋让给了他，结果我就自己冻掉了双脚。大家可以看看，是我的双脚是不是这样？失去双脚以后，你看我才20几岁，我一想，我这一后半生就要在轮椅上度过，当时我就心情特别的悲伤，就觉得对今后的生活都失去了信心，我不知道我以后该干什么。一直到我遇见了一个外国假肢专家，到中国来讲授就是制作假肢的这个工艺，他看了我的情况以后，他说你安上假肢以后，你不但可以像正常一样的生活，你还可以再登山。就这样，再登珠峰就成了我一个梦想，就成了我一个奋斗目标。40多年来，我一直都在为这个奋标这个目标在奋斗，在努力。哪怕使我得了癌症，后来我又得了血栓，我的生命就随时都会因为脑血栓啊、心梗塞啊这些死亡，但是我都没有放弃。我想，只要我活着一天，我就要为我的理想去奋斗一天，去拼搏一天。就这样，我不去想它，我就还是，按照我的训练计划去进行。我是69年得的癌症，后来16年我得的就是血栓。那时候得血栓的时候，大夫就说，你坚决不能登山，因为你登山寒冷、缺氧和你假肢的挤压造成你的血栓。他说你要再登山的话，就是说的这个血栓很容易复发，他说随时都有生命危险。但是大夫的话咱们不能不信，但是我也不能全信。我就想，我还是要为我的这个理想去奋斗。2011年的时候，在意大利举行一个就是世界首届残疾人攀岩锦标赛。大家都知道这个攀岩是年轻人从事的一项非常高难度的运动。2011年我都62了，而且我以前也没有攀过岩。我们领导说，就看见你这个为了这么多年来你一直在努力的奋斗在拼搏，所以你的力量和体型都保持得还不错。他说反正是第一次嘛，重在参与，他说你去试试，为中国今后这个残疾人的攀岩这个运动你也奠定点基础，拿回来资料来。就这样，我抱着向年轻人学习的态度，我就参加了。就是没想到我一去就把我这个级别组的难度和速度的2块金牌我都给他拿回来了。
啊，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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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后来我就现在就想起来，就是说，任何事情就要去，你就要去参与，就要去尝试，这样你才能找到自身的价值。嗯，后来我14年去攀登珠峰，主要就是有几个感觉吧。第一个，找到我穿假肢登山的感觉；第二个，我要找到就是这个假肢怎么样更适合于登珠峰；第三个，就是我要测试一下，就是我因为几十年来我都没登过高山，所以我要测试一下我的身体还是不是适合于登高山。嗯，后来我到那之前呢，我就登了一个罗布切山，6000多公尺，在尼泊尔，就测试了一下，我觉得我还可以。当我到了大本营，准备去突击顶峰的时候，结果遭遇雪崩，在我前面开路的16个夏尔巴葬身在这个雪崩中，那是尼泊尔登山史上最大的一次山难。结果尼泊尔政府就取消了14年攀登珠峰的活动，结果我就没登成。15年，我又第三次去攀登珠峰。我去的时候也是先攀了一个陡峰，也是6000多。这个陡峰呢，它和珠峰啊比呢，它就没有珠峰高，但是它的难度和就一些气候环境都跟中国差不多，因为它就在珠峰的边上，走路的话一天就可以到，所以我去登了这个陡峰以后呢，我的向导都跟我说，因为所有登珠峰的人都会去选择罗布切山或者陡峰去做一次就是拉练，就是珠峰前的拉练。拉练的过程，你的向导就会告诉你，你是不是适合于登珠峰，你能登多高。你要不适合的话，他会劝阻你不要你登。我登完这个陡峰以后，我的向导跟我说，他说只要天气好，他说我们保证把你送上顶峰，而且把你平安的送回国。当时我心里也很高兴，我觉得我这么多年来我锻炼还是有成果的。可是我到了大本营，准备突击顶峰的时候，又遭遇到尼泊尔百年不遇的大地震，8.1大地震。当时我在大本营，我在大本营准备吃饭的时候，就突然觉得地震，我正在跑出帐篷，帐篷出来以后呢，我就听到打雷的声音，轰轰轰，这地震、雪崩、冰崩，它刚开始的时候，它肯定是就是打雷的声音，轰轰打雷的声音，然后呢，你就可以看见，就是如果能看见的话，他就看见那个雪崩哗就下来，就那个有很多地方看不见。到那天我跑出帐篷，我就听见打雷声以后呢，同时我就看见我的正前方就有一团像就是那个原子弹爆炸的那个冲击波，就滚滚去向我们这过来了。当时我看见的我还挺兴奋的，因为我说我在电影上看过这个镜头，还从来没有在现实上看见过镜头。我赶快手里拿手机，我赶紧想把它照下来，这个手还没有拿起来呢，冲击波已经到跟前了，吓得我一头就钻到帐篷里头。我就抓住那个帐篷杆，就弯着腰就在那，我就在那等死。我想完了，这今年是肯定是过不去了。我说雪崩过来把这我们帐篷压倒，把我埋在里头，我们就完了。当时我就在那趴着不动，脑子里什么都不想，就想着等死了。哎，就过了1分钟没动静了，我说怎么回事呢，一点动静都没有。我把帐篷拉开一看，过去那个帐篷那个营地四周都是7000-8000公尺的高山，现在就是白茫茫的一片，什么都看不见，就是看见我的帐篷的前面的帐篷全部被吹倒。这个他那个营地啊，就是大本营的营地啊，就建在恐怖冰川之上，他这个四面的都是7000-8000公尺的高山，高山下来以后这是峡谷，峡谷上来这才是冰川，这是冰川，这个冰川就像一个岛似的，它高于那个峡谷之上岛，它产生的冰崩雪崩产生的那个东西全部掉在那个就是那峡谷里了，是冲击波这么反上来冲的，在冲击波口上的这些帐篷这些营地全部被冲击波冲上天的，或者被冲击波带起来的石头啊冰块砸死的，
那是死了28个。我们的帐篷好在哪儿呢？刚好在这冲击波到了尾声了，所以我那帐篷被吹歪了，但是呢没有吹倒，所以我幸免于难。啊，我就想，哦，谢谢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我就想，只要我活着，我一定还要为我的这个理想去奋斗，我还要再来。2016年，我又第四次去攀登珠峰。这次还不错，我攀到了8750，离顶峰就差94米。大家知道，这个假肢攀登珠峰它有很多困难。首先，你踩在什么地方，这个地方平不平，这个岩石它活动不活动，你不知道。等我知道的时候的，它已经传到我的腰上，我才知道。这时候我身体晃动的幅度已经很大，就是我用脚肯定是不能调整平衡，不像你们的话，你脚腕你踩在底下，你脚马上就能感觉得到，而且你们用脚腕可以马上调整平衡，可是我不行。我只有用我的两个手拿两个登山杖，这样来保持我身体的平衡。而且上山知道，上山的角度是这样，下山的角度是这样，所以我这个脚腕它又动不了，它那假肢它就调整不了那个角度，怎么办呢？它上山的时候呢，这个坡度的时候呢，我只能用个脚尖在那往上上；下山的时候呢，就用脚跟儿。说它接触山体啊，的面积很小，就一条线。所以非常的打滑，走一步趟往下滑。碰见那个冰雪的时候呢，要是那个就是冰雪结合的那地方啊，雪和冰那个还软的还好，特别是那个亮冰，你不使劲踢它，你前面那个冰爪你扎不到那个冰里头，你就肯定要滑下来，滑下去底下就是万丈深渊，你根本就尸体都找不着。所以我每次走一步的时候，我就使劲踢，就踢到那个冰里头去，让它多插进点。因为像一般的人，他整个脚面可以接触到冰体，所以他有很多，他有7-8个那个冰爪都可以扎在那冰里头，所以他不容易滑。可是我不行，所以我渴望着就是今后的科学能改变我这个登山的这个现状。我就是。就是希望这个今后能穿上更先进的这个登山鞋，而且呢能有这个一种登山的这个假肢，能在我接触地面的一瞬间，我就能感觉到它的情况。这是一种盼望啊，我想可能在不远的将来会实现的啊。我到了，这次我到了8750的时候，当时离顶峰就差94米的时候，我当时心里特别高兴，我说这次肯定没问题，因为从这个高度到顶峰，我只要1个多小时。我几十年来的努力，我几十年来的梦想就要实现，所以我非常兴奋。但是就在这个时候，突然刮起了强劲的高空风，暴风雪就一下就过来了。在这个高度，不单是我了，所有的人他们都会不顾一切地冲上顶峰，因为他们花费了一生的积蓄，花费了很多的时间，就是为了最后这一刻登上顶峰。我当然是更是渴望，因为我已经60多岁，而且又没有脚，而且尼泊尔政府当时又出台了不准残疾人登珠峰的禁令，所以我想这是我最后一次登珠峰，我必须不顾一切登上顶峰。我一共有5个下巴就是保护我登顶，前面有2个，后面有3个。这时候我一看，前面的2个下巴就看着我，我回头一看，后面的3个下巴都盯着我看。当时我心都要碎了，他们都是20几岁的年轻人，他们的职业就是帮助像我这样有梦想登上珠峰的人去完成我们的梦想。可是我一想，现在他们都处于他们的事业的高峰期，我不能为了我的梦想而罔顾他人的生命。但是我也很清楚，
在这个高度碰见这么大的暴风雪是致命的。不管你登顶的时间、你冻伤的几率和你这个危险性都会成倍的增加。但是我也知道，一个好的登山者，他不但会上，而且他也懂得放弃，这才是优秀的运动员。所以就做出了我这最难做出的抉择，就下撤。下撤对我来说也是一个非常沉重的打击，因为我上的时候呢，有这个顶峰在召唤着我，所以我的体力，我觉得体力很充沛。当我做出下撤的抉择的时候呢，我就觉得这个大旗倒了，我就像泄了气的皮球一样，就是觉得浑身都没有力量。就是最后快走到营地的时候，我就看着我的营地灯光在闪烁，但是我怎么走也走不到。当时我已经体力完全透支，我每走一步，只要底下不平，我就要摔倒。我已经没有办法来保持我身体的平衡。我一摔倒，我就不想起来，我也起不来。但是我走了24个小时，已经走了24个小时。可是我怎么办呢？我也不起来，我那几个下巴都站着，都看着我，我就得起来。其实靠我自己，我根本就起不来。他们一看我要起来，赶紧过来吧，扶我起来。然后我就走，一走了24个小时，那一天我才走回了营地。不管怎么着，回到营地以后呢，我看见我的5个下巴都还挺好，都还健在，所以我心里也是安慰。后来我才知道，在我那个时间登顶的时间，有6个人死于这个高度，就是碰见这个暴风雪以后，有的人确实还上顶了，结果没有下来；有的人在途中就消失了。所以我觉得我这个下撤的决定，我觉得还是正确的。但是总有些遗憾嘛，就差这么一点没有上去。我觉得现在回想起来，这点遗憾并不是坏事啊，它就是说让我再继续的奋斗，有了今年的第5次。我去年我用3天时间穿越了腾格里沙漠，穿越了这个戈壁，又去登玉珠峰等等，这一些训练都是为了今年再登珠峰做准备。但是没有人知道，我在默默的就是在努力。后来我每天早上4点钟就起床，开始力量训练，负重10公斤的沙袋，练腿部，练下蹲，就是10公斤的沙袋，就是150个一组，练10组，然后呢引体向上10组，10组，每组也10个，还有俯卧撑也是60个一组，练6到8组，仰卧起坐也是60个一组，6到8组。早4点钟起来，练完这些力量以后，我就开始骑车到香山。我们家离香山20多公里，我就骑车去，然后登个香山，然后回来，一上午的时间。过去还是隔一天去一次，后来我是天天去。后来我爱人看见我这个不对呀，怎么天天都在去登山了？早上也起得这么早，本来我是5点钟起床，现在我4点钟起床，他就看出来一点苗头，就不对。他说：“你是不是要登山呢？”我说：“我想。”他说：“不行。”他说：“大夫说了，你不能登山。”他说：“你要经过大夫，问问大夫看行不行。”后来我去找大夫去了。他说：“你看，他说你可以登山了，因为你看你这个血管堵了，但是他你旁边又生成了一个新的血管，尽管很细吧，但是呢它是通的。他说你可以去，但是你记住3点：第一点，你一定要保暖，你要太冷的话，肯定血液循环慢；第二点，他说你要多喝水，使血液稀释可以流通快；第三个。”他说：“你要随时和我保持联系，哪不舒服的时候你一定跟我说。”他说：“我给你一些药，我就会告诉你怎么吃这个药。”我说：“好。”我爱人一听大夫都同意了，他也没什么话说，他就给我买了一个葫芦，这么小的一个银色的葫芦，然后呢把它打开，里头写上几个字：“平安归来”，然后放在里头。哎，怎么说呢，我这一生老在登山，大家都知道登珠峰特别的危险，它会随时发生一些意想不到的情况，这些情况可以随时夺取你的生命。我每次出发的时候呢，我就跟我爱人说，什么时候该交水电费，我买过什么保险，什么密码，
我都给他交代清楚，而且我相当保证，就是说这是最后一次，反正就是每次都是最后一次，我一定平安回来，就跟他做保证吧。可是每次都不是最后一次，反正他们我爱人他也知道我这一生就这么一个爱好，所以他也不愿意我这一生里有遗憾，尽管他很支持吧，但是他我觉得他并不是支持我去登珠峰，而是支持我为了登珠峰的这一切的训练过程。这后来他同意了。后来我没有想到的是，等我准备出发的时候，又突然接到尼泊尔政府不准残疾人登珠峰的禁令，从今年开始起要严格执行。哎呀，当时我就觉得当头一棒似的，说怎么办呢？后来我们就和尼泊尔政府打官司，啊，后来我们打赢了，你们别笑，打赢了，啊，这就使我，就是说，在打通了我登珠峰的所有的障碍，就是我开始，就是今年我，3月31号，我就从北京出发去登珠峰。我登珠峰的过程中，反正是我把珠峰所有的地段和是它的难度，和它的困难，我都了解得很清楚。然后针对这些困难，我都进行了在底下进行了一系列的训练，所以说尽管很困难，但是呢，我都有准备，所以说我还是比较顺利。当然也碰见很多意外的情况。今年，珠峰终于接纳了我，40多年来我实现了自己的愿望。好，谢谢，谢谢。就是在我谢谢，就是在我下山的途中，我没有想到的是突然就是遇到了暴风雪，暴风雪使我冻伤，你看我的脸上现在还有这个印记，就是今年5月份冻伤，我这手上你看还是黑的，这是还没有掉，这都是今年这个遇见暴风雪的冻伤。还有一个最危险的就是我下山的时候，我这腿肿了，这腿肿了以后穿不上假肢，这个假肢穿不实，它穿实以后呢，这个假肢是掉不下来的，它就有一个这个一摁它才能出来。可是你穿不进去的时候呢，这它在里头它就是好像个汽车活塞似的，你一抬腿它就出来，你一踩它就进去，就这样。这对我是个致命的，因为我走到那个我刚在7900，我如果这个假肢掉了，大家都可想而知我怎么办，在这个高度没有人能把你救下来，我心里特别着急，我就把这个里头的保暖裤啊，我就把它下去再翻上来，在这儿形成一个护膝似的，让它这个套牢，然后把底下的裤腿呢给它使劲扎紧了，不让它掉下去。但就这样下撤的时候呢，就是有些小冰裂缝，就这么大的冰裂缝，它被暴风雪盖上了。再一个呢，就是说，就是下山的时候呢，眼镜吧，它里头并不是霜啊，并不是哈气那种，它是结了冰在里头，眼镜一层冰，你必须把手套取下来刮那个冰，把那个冰刮掉，你才能看得见。所以我手机那么很快就动了，也是这样。就是下撤的时候，就是说你看见了，你也有时候。你看不清楚啊，你不知道它是裂缝还是什么东西啊，就是我有好几次都是整个这个腿踩进去啪就进去了，就我整个大腿都进去了，哎呦，我当时吓得魂都要飞了，说完了。后来我一试，哎，我说我这脚还在呢，我的假肢还在呢，还没掉下去啊，就是我不敢动，我一动掉下去就完了。就是我一招呼我的向导过来，然后把那个冰裂缝给它稍微的挖大一点，让手进去把这个抓住我的假肢给它拉出来，哎，就这样。不管怎么说吧，我还是平安的回来了，谢谢。我现在完成了我40年来的梦想。我在山底下的时候，其实我很激动。我想，我只要上了顶峰以后，我会向世界呐喊，我会造什么？我会做一些造型啊，会做个 pose 啊，留下纪念呐、啊。底下是想的特别好，到山上以后，这些根本就没有了，没这么激动。我就当着顶峰的时候，我想啊，这就是我40多年来想站着的地方，今天终于上来了，啊！可是我给我爱人说了几句话的时候呢，我当时就哭了，我特别的那时候激动，因为我就觉得我这一生为了我
就为了我自己的梦想而对家庭的照顾啊，想到家庭就很少。所以我就想，这我已经完成了任务的时候，我就想我一定要就是说回去以后要和我的爱人就是好好的生活，要弥补我这个对家庭的一些亏欠。后来我就想怎么样能和我老伴能更好的就是说生活呢？后来我就想到一个，就是自驾游，开车去自驾游，可以带上他到处去转一转。可是这自驾游对我来说也有一点困难，因为残疾人开车嘛，他那个脚没有感觉，就是全在手上，刹车油门就在手上，说一个手扶把，所以说呢有时候就措手不及。而且我习惯了自行车这么捏，就往上捏，它是刹车。可是那汽车刚好相反，我这手往上抬是加油，刚好跟它相反。所以好几次我都是看见危险，我赶紧就以为刹车了，赶紧去捏闸，一抬噔，就把那个什么出租车撞了一下。那出租车司机出来还跟我发脾气呢，哥哥，哎呀，发脾气也正常的现象，对不对？那反正撞了嘛。现在已经有自动驾驶了，我怎么能就是能亲身体验到这个，感受到这个这个汽车的这个自动驾驶的这个乐趣，能使我更好的畅游。好，谢谢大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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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